咱说过，核运动可以分解成分运动，比如小船过河时，小船的真实速度可以分解成小船在静水中的速度与水流速度，写成算式就是这样。这里说的小船真实速度，其实就是小船相对地面的速度。从参考系的角度来理解，这就是小船相对地面的速度等于小船相对河水的速度加上水流相对地面的速度。我要提醒你，这里的加号是矢量叠加，你可别弄错了。把这个式子推广一下，把船变成 A， 水变成 B， D 变成 C， 这就是一般情况下的公式了。也就是 A 物体对 C 参考系的速度是 A 物体对 B 参考系的速度与 B 物体对 C 参考系的速度的矢量叠加。看着有点晕，观察一下，这里的 A 和 C 被拆到了两边，中间的 B 是一样的，这样就好记了吧？记住了就用一下试试。小胖子骑自行车以8米每秒的速度在大风中向东行驶，他感到风相对于车以6米每秒的速度从北方吹来，实际上的风速是怎样的呢？要算的是风相对于地面的速度，把它拆开来写，中间加上人，看看这两个速度是什么。风相对于小胖子的速度，参考系是小胖子，找他感觉到的风的速度，那就是这个6米每秒从北吹来。而小胖子相对地面的速度，参考系是地面，这就是小胖子的实际速度，也就是这个8米每秒向东。只要把它俩矢量合成就好了。按照三角形法则画出图，根据勾股定理，斜边就是10米每秒，东偏南37度，这就得到答案了。除了直接计算速度，采用变换参考系的方法，还可以判断不同参考系下运动的性质。比如光滑水平桌面上，一个小球以速度 v 向右做匀速运动，在桌边竖直放一个木板 ，CD 边与桌面相齐，当小球经过木板的 AD 边时，木板开始做自由落体运动。那么小球在木板上的投影轨迹大致是怎样的呢？如果能够实际做一下实验，这就简单了。可考试的时候没法动手，怎么办呢？求小球在木板上的投影轨迹，也就是想知道小球相对于木板的运动是怎样的。变换参考系，把这个运动拆开来，中间加上 D， 这其中球相对于 D 的运动就是小球的实际运动，也就是水平向右的匀速直线运动。地面相对于木板的运动跟木板相对于 D 的运动相反，木板对地就是木板的实际运动，它是个自由落体运动，于是地面对木板的运动就是它上下颠倒的结果。这两个运动的合成就是咱们想要的运动了。来合成一下看看是什么。先把水平匀速直线运动跟自由落体运动合成，这就是咱们熟悉的平抛运动，它的轨迹就是这样。但是现在自由落体运动上下颠倒了，那合成的结果当然也是上下颠倒的，因此咱们还得把平抛曲线颠倒过来，这就画出来了。除了直接要求你变换参考系的题目，其他题目里这招有时也有奇效。如图汽车以速度 u 匀速行驶，超人站在这里，这个角是西塔，这段距离是 l， 要跑步赶上汽车，它奔跑的速度最小是多少呢？奔跑速度最小，也就是选择最省力的方法来跑，那究竟是按什么路线跑呢？直接想有点乱，试试看改成以汽车为参考系。从汽车上看，超人最省力的跑过来肯定是直着冲过来的，也就是超人相对汽车做直线运动，这就简单了。于是人相对车的速度是沿这个方向的，咱们想算的奔跑速度其实就是人相对于地的速度，把它拆开来，中间添上车。两个速度里，v 人车刚才说过是沿这个方向的，而 v 车地以地面为参考系，其实就是车的实际速度 u， 把它拿过来跟 v 人车合成，合速度就是人相对于地的速度。这是已知条件，大小方向都固定。而这个速度咱们只确定方向，它的大小可以改变，因此人对地的速度可能是这样、这样或者这样的。要找它的最小值，只要让这里是直角就好了。根据几何条件，这个最小值就是 u sin 西塔，跑动过程在地面上看来就是这样的。以上就是变换参考系相关的运动合成与分解。物体 A 相对 C 参考系的运动可以拆开来，添上另一个物体 B， 把它看成 A 相对于 B 参考系的运动与 B 相对 C 参考系的运动的叠加。利用变换参考系的方法来理解运动的合成与分解，理论上与一般的运动合成与分解是等效的，但在处理有些问题时更利于找到解决方案。希望你也能掌握这种理解方式哟。话不多说，你快去刷题试一下吧。